秋节应景要吃柚子，但是今年因为连续下了两个半月的雨，使得柚子含水过多，加上采收期紧邻中秋节，农民展开了抢救柚子大作战，用电扇吹蚊蛋，希望加快柚子消水，提升甜度风味。柚子是中秋必备的水果，但今年柚子又胖又圆，卖相不佳，都很细，有没有？每个柚子都像自己的孩子，孩子长这样又浓要认不出来了，怎么办？开电扇，老农消暑气，柚子消水气。从六月开始下到八月，下到九月，这两个多月长期的这个雨水造成水果含水分过高，柚子要消水的这个速度也变慢了。Manga 柚子吹电扇，甜度口感才不会散。以往文旦采收都在白露节气前后，趁着中秋来临前一周可以帮文旦消消水，但今年白露在九月八号跟中秋节十三号才差五天，时间来不及消水又不能急，只好先下手为强，让老农教你怎么选柚子。所以我们在吃柚子的时候，当然就是不要太大啊，然后呢皮包越细越好，对，然后越重的话就越有水分。中秋挑文旦，看看底部平坦没皱纹的加分，再看外表颜色，选个微黄刚刚好，让你中秋赢面子还赚了里子。记者曾武成南投报道。